大家好，欢迎来到 Dr. Liu 的五分钟系列讲座。上讲我们讲了如何运用结构化思维来分解和精选我们的研究目标。这一讲我们会继续来谈一谈如何通过文献检索来进一步细化我们的研究目标。一般来说呢，文献中资料的丰富程度对于我们的研究目标所应该具有的细化程度有很实际的参考意义。当我们有了一个研究目标的初稿时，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把它概念化，也就是说提炼出这个研究目标所涉及的所有的关键概念。随后呢，我们要做的是对这些关键概念的内涵和外延做基本的了解。常用的方法包括带着这些概念性问题去阅读专业课本的相关章节，或者是阅读一些相关的文献综述。接下来我们要针对这些关键概念做深入的文献解锁，这时候要注意每一个关键概念都有可能有各种不同的表达方法，并且有很多相关或者是相近的概念。我们在搜索的时候呢，要尽可能的包括所有的相关概念的各种同义词、近义词和同义术语的不同的表达方法。比如说如果我们的研究目标涉及到两个关键概念A 和 B， A 在文献中有 A1、A2、A3 等多种不同的表达方法， B 在文献中有 B1、B2、B3 等多种不同的表达方法。这个时候呢，一个简单的搜索方法就是我们可以首先用 OR 这个命令分别去求得所有和概念 A 相关的文献以及所有和概念 B 相关的文献，然后呢我们再用 AND 这个命令去求得 A、B 这两组文献之间的交集。举一个例子，如果我们的研究目标是关于屏幕上的暴力对儿童的影响，那么屏幕这个概念和它相关的概念可能就包括 movie、TV、DVD 等等，和暴力这个概念相关概念可能就包括 violence、aggression、crime 等等，和儿童这个概念相关概念可能包括 children、teenager、youth 等等。我们初步的文献解锁应该尽可能的包括所有这些相关的概念。在得到针对关键概念的文献搜索结果后，我们要对所得到的文献做出评估。首先是对所得文献中的 key players 做出评估，这包括 key researchers 和 key journals， 也就是说我们要对从事相关领域研究中的重要的研究人员或者研究小组做出认定，同时呢对该领域中特定的尤其重要的学术刊物做出认定。进一步的去了解这些 key players 他们的相关的研究以及他们所使用的研究方法和他们所使用的通行的术语，对于我们去精细化定义我们自己的研究目标有很好的参考意义。另一方面，我们搜索所得文献的数量也是一个重要的参考指标。如果所得文献的数量过于庞大，这就意味着也许我们应该对我们的研究目标做进一步的细化。同时根据现有文献中所能提供的资源支持力度，我们也可以对我们现有的自身的资源做出评估，以确定是否应该对我们的研究目标做出进一步的细化。我们可以对现有的文献资料根据不同的标准进行各种分类，我们可以试图去发掘我们自己的研究目标可能分解出来的各个不同方面，比如说不同的研究方法、不同的地理位置，或者是同一流程的不同的阶段。这些不同的方面或者是不同的分类可以帮助我们进一步细化我们的研究目标，以使我们细化后的研究目标和现有的文献资料更加契合、更加的互补。这个搜索、评估和细化的流程可能需要经过多次的循环来达成我们最终的精细化的研究目标。好，今天就讲到这里，下讲我们会来谈一谈写作时如何具体的定义和描述我们的研究目标。谢谢大家。